这次的跨境犯罪非常的特殊，雷霆小队集合完毕。中国军警，我是雷霆突击队队长梁木泽，负责本次行动中雷霆突击队的指挥与行动。在这儿制定游戏规则的人是我。 看来有人跟我们玩游戏，到底是谁？梁木泽，我的干爹！大春，我们洗刷耻辱的方式，永远只有一个。 我们既然穿上了这身军装，就要担得起这身军装的分量。